南河餐厅选到什么吃什么喽！咦，哎呀，表哥，万般皆是命嘛。小鹿，你别生气了，上次那是个误会。大表哥，哎，来了，小鹿。拿贵的。哟，老表吃的挺红火的嘛。大表哥，怎么就一根啊？没他的多。哇，真香！没想到人长得这么好看就算了，手气还这么好。遇到奸商就算了，还来个舔狗。就是多说话，给你什么事？南河餐厅，老板，你抢哪个？不要为我考虑，拿最贵的就行了，知不知道？这回去肯定是好的，表哥，来来来。你就相信哥，准没错。看大表哥人还挺实在的吧？大表哥，你是不是犯错了？万般皆是命。没事，有哥啊。妈，你也想吃啊？这回已经很苦了，你自己吃吧。哟，这是运气还是实力啊？真香！我就说吧，白毛哥，你真是个好人。我喜欢的你果然有眼光。受不了你两个了。哎，把贵的，把工资拿，我们都拿动不是的啊。大表哥。啊，无妨，你比4万多一番。奸商。那红包没给他利润。
什么歌啊？我都喜欢。好的搞笑。他男朋友说放这里别补啊，这还他来洗哇，这还怪好的嘞。OK， 看饭的。你妈都不叫我。大表哥，钱吃不完，不知希望哦。你们知道这是什么吗？它虽然看起来黑乎乎的，但是它是真的好吃。咱们家这款梅干菜呀，都是选用优质的雪里红作为原料，搭配上剁椒、3蒸3晒传统工艺制作出来的，无煞无梗。而且这个梅干菜的辣度啊也是很低的，不能吃辣的也不用担心哦。关键是它没有添加乱七八糟的防腐剂哦。平时搭配着米饭、米粉、面条、馒头，那这是一个香啊！这么好吃啊，酱菜，你还在等什么？赶紧下单！天气热你不吃，天气冷了你还不赶紧来上一单尝尝？这个剁椒融合豆豉制作出来的小虾，鲜香爽辣，让您不仅吃不出来苦味腥味，而且还能感受到剁辣椒的香味以及豆豉的醇香哦，口感香辣有嚼劲。关键是没有添加那些乱七八糟的东西，这样不管是出门在外跑长途啊，还是在家想喝点小酒当肉下酒菜的，上学学校食堂不合胃口，那么我们家这款香辣小虾绝对能给您带来不一样的体验哦。肉吃肥的香，鱼吃小的鲜，还不赶紧来上一单尝尝？够吃个，吃早餐的，早餐喽！
个人生活，后来没给我。主人，别开枪。我们这个香辣小虾上架有一段时间了，不怕有朋友没吃过吧？这个小虾来源于洞庭湖干净无污染的天然水域自由繁殖，吃起来口感也是外酥里嫩，保留了鲜活虾鲜甜的口感，再融合剁辣椒和豆豉独特的香味，香辣爽口，回味无穷。这么一拌啊，嘎嘎香，可以来上好几碗大米饭哦。感兴趣的朋友来一顿尝尝吧。先吃不饱，老表洗碗。吃饭都不叫我，吃饭都不叫我，越来越过分了。走，掐指一算就知道老者喜欢。所谓一方水土养一方人，每年这个季节就是吃萝卜的时候。这样做的萝卜簪，你们吃过吧？这是我们湖南衡阳的鸡萝卜，味道是香香辣辣的，吃起来是嘎嘣嘎嘣脆，用来喝粥，搭配米饭、米粉、包子、馒头什么的都是特别的不错，而且没有什么科技，老人小孩都是可以放心的去吃哦。如果平时大鱼大肉吃腻了，不妨来上一单尝尝吧。掐炒粉喽！朋友们，第一批的鸡萝卜大家都收到了吧？很多朋友在问啊，你们为什么春天、夏天、秋天都不卖这个鸡萝卜？因为冬天的萝卜好吃。
这是因为啊，这个时候正是萝卜丰收的季节，我们家都是采用新鲜萝卜手工切条，自然晾晒，一年只卖一季，香香辣辣的味道，吃起来嘎嘣脆，不但没有苦涩味，也没有土腥味哦，反而带着萝卜本身的甘甜。等到大半年的朋友，赶紧行动起来吧！忙着呢，老板哥，来帮我加个。行，进去坐着，马上就好啊。好啦，老表。哎，别走啊，一起吃啊，来。走什么？本来就和你一起吃的，吃。好好好。那我就不客气喽。享受，吃面喽！要是有点肉就好了。怎么可能嘛？然后我们这呢？还等嘛哥，抢呀！啊，你好吧，带我来吃饭啊！果然，你对别人好，别人也会对你好。
舒服啊！哎，蒋哥，吃早餐了，哎，这个给你。还没吃早餐吗？等一下啊。好。你去忙吧，我来试。哎，老表这几天怎么了？什么？你还不知道这个叫什么？朋友，这是我们湖南衡阳人从小吃到大的一个长条萝卜干，本地学名啊，鸡萝卜。相传啊，在很久以前，有一位将军，他很喜欢吃家乡的萝卜，每次出远门都会带上一点，而且啊，经常打胜仗，所以被他称之为鸡萝卜。久而久之，也被大家叫成了鸡萝卜，也是因为这里的特殊地理位置和土质，我们种植出来的萝卜水分特别的足，生吃都有一股甘甜味。这样的萝卜做成萝卜干，嘎嘣嘎嘣脆，开胃又爽口，拿它下个粥，配个面条，加个馒头，都是非常的不错的。如果你都这么有耐心的听我讲解完了，不妨带上一点回家尝尝吧。先吃不管，后吃起来。干啥了呀？你要洗碗？不就是洗碗吗？服我嘛！千年金甲岭，一生萝卜情。这个金甲岭的萝卜，它到底有什么特别之处？金甲岭种植萝卜的历史长达400多年，这还得归功于当地特殊的黄泥土地种出来的白萝卜，水分足、甜，肉质脆爽无渣，是我们家乡的第一个国家农产品地理标志性产品。这也是我们去年冬季复购率很高的一款下饭菜哦，一年只卖1季哦。感兴趣的朋友都来这尝尝吧。宝宝，最近上架了一部电影，我感觉挺好看的，你陪我去看一下吧。我都有空。
那我们先去吃饭，到时候你再陪我逛街好不好？不听你的。那我就说好了，拜拜。不是你有病吧？我说一句你接一句。我走了，你别再难过，心里有话都不想再说，记得以后你要快乐。小鹿啊，我帮你把电影票买好了，上面要注意安全哦。得买掐草粉的。他表哥做的粉就是好吃，明天一定带小动物过来吃。这个是我们家的鸡萝卜，你要是吃饭没胃口啊，一定要来上一点点哦。开胃又下饭，香辣鲜香，嘎嘣脆，大鱼大肉吃腻了，来一点顶乖帅哦！湖南衡阳金家岭的萝卜啊，手工切条，自然晾晒至80%干，造就了一根根爽脆的鸡萝卜，比新鲜的萝卜做出来更脆、更爽口。虽然是一个不起眼的农家小菜，但没有一个不喜欢的。还在等什么？下班小黄子啊！来了，吃面。你干嘛？没发烧啊，这不是做梦吗？那么好。别急，这个碗我来洗。你说的啊？吃早餐喽！慢慢吃啊，走了。
老表这两人转新了吗？什么？还有人没吃过？朋友们，这是我们湖南的鸡萝卜。选用金家里黄泥萝卜，切条晒至8成干制作的，香香辣辣的味道，吃起来嘎嘣脆，不但没有苦涩味，也没有土腥辣味，反而带着萝卜本身的甘甜口感。这就是我们金家里萝卜的特色，特别适合用来配粥、配面条、配米粉。我们家也坚持农家风味，传统手工制作，没有任何的科技和防腐剂哦。老人、小孩、孕妈妈都能吃，而且还非常的方便，开盖即食。冬天的时候不吃萝卜，什么时候吃啊？下班小黄车。吉林的蛤蟆，江苏的蟹，两广吃遍智能界。那我湖南有啥？这不是吗？你俩再这样，我都受不了了。就这南瓜。你不想吃？慢点吃，吃完我洗碗。